晓得了，如果是绿色的话呢，就代表这里是平安无事。但是如果它有，就是往上攀，如果是攀到橙色或红色呢，我们就要赶紧跑掉了，因为代表着他们真的很靠近我们，而且可能有蛮多的。我知道一个地方可能会有。哪里？那个楼阁。哦，楼阁啊。没有，这里都 OK。梯级，角落。这里有，这里有。哦，我的天哪 ！Oh my god！ Oh my god！ 角落。嗯，那代表什么呢？就是，对，这个位置。哦，你角落吗？角落，真的是角落。Oh my god！ 给 Freddy， 快回来 ，Freddy， 快回来。